我是诺森，我上身，我今天要干嘛呢？来，各位，我知道最近圣人开比较多，但是因为圣人新品真的太多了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们今天要来开箱的是盒玩第2趴。好不好？第2趴应该是我最期待的一趴，因为呢这一趴里面的东西很多，而且有2个新品，而且还可以玩出一套连组。第2玩我们是我们这2个物理授权哥的一个书啊，我现在非常期待的音效是什么？迅雷灭亡之书这一本书它打开超帅，所以我们今天最主要是来帮大家开箱这2个盒玩 ，OK 吗？由于我们今天不是看这2盒对不对？然后加上呢这个 Zero One 特点 ，OK 吗？3册到时候可以组成一个连组，所以我很好奇这次的连组的音效是什么吧？所以我们今天就帮大家试玩一下，我们就一盒开吧。来，第一个先看我们这一盒，比起拿到书，我更期待吃到里面的糖果。它的糖果其实蛮好吃的。OK， 糖果，这个是它书本的一个本体啊，它颜色再更深蓝一些，然后呢再加上它的贴纸。贴纸贴完，我们等一下直接给大家看。这一本就是我们的 AIMS 动物档案，好不好？这书名都写得清清楚楚啊。物理授权跟我们的 Valkyrie， 好不好？分别代表2种动物啊，所以基本上这本用动物档案我也是不意外的啊。而且这本书我觉得看起来外观还不错，而且颜色更深了一些。然后呢，它一样是只有单页哦。可是这一页比较可惜一点啊，它看出来跟我们的雄狮战士设计非常的像。这边花是我们的物理授权哥，然后加它的一个手臂，然后这边花有稍微它那个英文象形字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然后这上面也是给大家比较一下啊，这本书的颜色更深啊，这本颜色更浅。然后呢，这样是打开根本一模一样嘛，到时候它就用同一个模子这样搬过去的一个设计啦。大家看第一本之后，我们现在测一下它的音效。跟我想象的差不多，这一次全部都绑定在主机身上。会发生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因为它没那么多容量啦，又要塞历代骑士的话，同系列的音效，它从赶快啊。可是我还在说一个点，它开完书还是很帅，好不好？中间的这本书通常一开页都会是本体耶，我也不知道什么。这算是一个蛮特殊的一个现象啊。官方现在在渐渐的明示，父骑才是主角啊。音效也没有变。我没听错。他这书名有敢使用他的书名做一册，我觉得还算不错。不错不错不错，加到2册。有发现册数越多，时间越长，而且它在前面台词是有再增加1句的。我们上次也有测试过2册嘛，但是这个2册音效不一样，所以到时候他们只要再用固定的那一套连组里面，只要使用其中2册的话，所以他们音效是会有转变的。物理授权，手臂是 Zero One， 他已经在跟你讲了，灵异的主角是他。然后我们再进去变成给大家看一次。OK， 必杀技我们先不展示，因为我们要先来介绍我们下一本书《迅雷灭亡之书》，好吗？这本书很帅 ，OK 吗？那我们就稍微打开一下吧。又可以吃糖果了，太开心了！一小包糖，然后呢，这是它的这本书的一个本体，好不好？稍微贴一下吧。这本书就是我们超中二的《迅雷灭亡之书》，好不好？这4个骑士就算了哦，因为它本身迅雷灭亡本身嘛，但是这个标志真的是很中二呢，我喜欢，好不好？这一整本书它基本上就采用紫色作为设计啊，我觉得蛮酷的。还行，来，我们来打开一下。有没有？哦，这个是好帅，就直接放他们的大哥啊！真的超级帅 ，OK 吗？这边的话就是他人嘛，手臂的一个部分。这边这个字也稍微给大家看一下。
好，我真的觉得这一次盒玩最大卖点啊，基本上大家都是冲这本书而来啊，所以这本书应该会很贵。好，各位，我们讲完这本《迅雷灭亡之书》之后呢，单册很逊。他开书好帅啊！好，各位，我们现在能确定一个点，就是说呢，Zero One 在对于单测时，基本上他们的音效长一样，它最早它发出来灯光会不一样，就这个点而已啦，有点小小偷懒点，但是呢，也蛮合理的，毕竟要塞那么多东西进去。我们近一点变成给大家看。可是我现在最喜欢它的必杀技。就是要听迅雷灭亡一册，帅！这段也蛮帅的。基本上两侧音效也是一样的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直接进入三侧。书越多，它越长，好不好？我手很酸。这3本书齐开，还真的是非常非常帅，好吗？而且这是你发现点，官方人家跟你讲说谁才是主角，他的左手，他的右手，直接组成一个图，好不好？这就是这一代的一个完整特色，就是说你只要把3本书只要是连组出来的话，它这边会直接变成一个图，非常非常酷啊！我现在越来越期待最终形态到底会长怎样了。而且我刚才其他发现一个点，但是我们这边再变成一次给大家看，舞台跟你讲那个重点。3色齐亮，超漂亮！所以最终形态的剑应该变5元6的时候一直疯狂亮，一定很猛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现在稍微听下3侧必杀。他这是把所有书名都唱名一次，最主要是书的唱名那边，我觉得还不错，蛮爽的。这差不多是我们3册的一个连组，好不好？所以我觉得它3册这样玩起来，其实连组还蛮酷的，而且跟上一次的一个3册连组玩起来音效是不一样的，所以算是内容充实，但是这个成本有一点太高了。以往欧制的话，你买一套就可以直接玩个连组嘛，1200玩一组，好贵啊！我觉得印象方面算是让我非常满意的，好吗？最后3册时它整个句子完全拉长，然后爽度是很够，只是我手好酸。好，所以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支影片，如果喜欢，请拜在菲比的每周每次发去，我们下期。好，各位，我知道你们最想看的啦。
2冊人工知能の本はさらなる力で夢を叶える。